我在这个房间里创造了无数的照片跟影片，那这个房间有大家非常羡慕的两大片白墙，超级大白墙，但是白墙也是有一些缺点，像是这个木头颜色的杆子就非常讨厌，如果我想要有一个 L 型的超级大白墙，目前是办不到的。还有这个很讨厌的插头跟电话线，还有这边白墙上面有很多使用痕迹跟污点，我觉得这都不是最大的问题，最大的问题是什么？这不是一面完整的白墙，所以中间有非常多的接缝，我觉得这些接缝非常干扰视线，所以我今天找到了一个新的解决方法。 Hello everybody, my name is Kaiwan, 今天我来跟大家分享这一个超级无敌大3公尺乘6公尺的纯白背景布。3公尺乘6公尺真的超级大，我们的纯白背景布就这样子完成了。我还蛮喜欢这种有点像天堂的感觉，就是这种非常极简的风格，像这样子随便拿一样东西都超级漂亮，白色背景就是赞。没差，我们直接实拍一些照片跟影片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白色背景布的威力。OK, 那我们来稍微分享一下我是怎么拍摄这些影片的。左边放了一盏 Aperture 300D Mark II, 加上了超级大的柔光罩。那柔光罩我觉得还不够柔和，所以我就拿我的背景布来再多一层柔光的效果。那中间就是我的 Micro Panel, 右边的 Aperture Tripod 就是随着拍摄内容而改变位置，还有很多拍摄辅助器材，还有最重要的吹球跟擦拭布。如果没有这两样东西，你根本就不用拍影片了。那我们的影片的部分就到这里，那我们接下来来分享照片的部分。那照片的部分我用 Nissin 的 DI866Mark II, 虽然这个闪光灯已经停产很久了，到目前为止这个闪光灯都还没有故障过，所以我也没有机会去更新我的闪光灯。闪光灯触发器我用 Cactus, 一个是机顶发射，一个是闪光灯的接收。这 Cactus 触发器真的超级好用，它也支援8000分之1秒的高速同步，真的超优。我觉得拍摄产品照片最理想的状态就是可以看到产品的3个面，反正目标就是找到商品最漂亮的一个角度。最后一个拍摄场景就是拍摄人像的部分，那我现在要拍一个自拍照。那右边放了一盏 300D Mark II, 左边放了 Nissin 闪光灯当主灯。那这些照片看起来非常有个性，因为我使用的是 Sigma 的相机，终于研究出来怎么用 Sigma 相机触发 Canon 的闪光灯，所以我就想说我们就来玩玩看 Sigma 相机吧。OK, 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白色背景布的开箱跟实拍影片分享。那当然喜欢这个影片按个赞，订阅我们频道可以看更多的相关影片。那这里有一个全部都是疯狂东西的 playlist, make sure you check it out. OK, and I wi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 Bye bye.